由古天乐监制兼主演的香港首部科幻电影已经在内地率先上映，虽然电影耗资4.5亿港币拍摄，加上有重量级卡士，但在内地上映之后就引来褒贬不一的评价，有人大赞特效吸引，亦都有人批评剧情空洞。呢日古仔去到北京出席宣传活动，就特别提到电影想带出的信息啦。其实我们设计的时候，主要是想表达就是环保的意思，所以设计绿都市的时候，我们的背景是，无论是空气有毒，水也受到污染之外，我们也想通过绿都市交代其他的东西的，比如说我们要好好的珍惜现在的地球，因为现在的气候正在变得很恶劣。当然呢，我们要一部戏，我们本来的想法是希望拍一部比较紧张的戏，所以我把很多细节都通过，比如说我们每个人物的性格，通过很小的细节去表现出来，就是希望可以集中精神，让你们看一部很认真、很爽的科幻片。古仔仲话，相比起西方嘅个人英雄主义，作为香港第一部自制科幻片，电影更着重描写团队精神啊。外国的比较喜欢的个人的英雄主义，我觉得这一次我们设计就是一个小队，我们几个人去完成这个任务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我想呈现的是一个团队的，就算赢也是一个团队去赢，不是个人去赢。我觉得这个也是我想告诉大家的一个精神，要团结才能做到更多的事，这个也是我们拍电影做一部戏做那么多年的一个坚持。对，呢日嘅观影活动上，黄宝强都有现身支持。曾经同古仔合作嘅佢，除咗大赞电影特效震撼之外，仲乘机向古仔表达期待再合作嘅意愿啊！觉得非常的爽，我觉得非常震撼。看古天乐哥在里边打得那么凶猛，我都很羡慕。对，我觉得确实是这部电影看的就是特效的话，各方面来说非常的刺激和震撼啊，然后。那个看这个古天乐一直这么多年的电影啊，然后还是这么的帅气。当然，我跟古天乐一个之前，好几年前了合作过，后来一直因为疫情嘛都没有去香港，所以我也没有再拍香港的电影。希望有机会古天乐再拍香港电影的时候，记得那个，希望能给你多学习啊。真的，你非常的优秀，而且正在一直拍这么好的作品带给大家，你是我的榜样，我得向你学习。